超级新星库珀·弗拉格与凯莱布·威尔逊能制造出多大噪音？从伦纳德到马克西 ，New Balance 篮球回来了。坐拥全明星阵容却一直保持安静，他们能成为搅局者。大家好，这里是 Telfer， 我们一起来挖掘真实、励志、有趣的篮球文化。你的点赞让我不停更新。2026年7月的拉斯维加斯夏季联赛，今年的4号秀来自北卡的前锋凯莱布·威尔逊迎来了自己的夏季联赛首秀。在这场首秀，威尔逊狂砍35分，除了人尽皆知的疯狂运动能力，他还尽情展示了他的三分投射。全场比赛，他的三分11投7中，包括各种运球三分与接球三分。其实早在今年2月，威尔逊带领北卡战胜宿敌杜克大学之后，我们就专门做过一个他的视频。但是没有想到，3天之后对阵迈阿密大学的比赛，威尔逊就遭遇了手掌骨折。在受伤之前，他是北卡队内的得分王、篮板王、抢断王与盖帽王。然而在受伤之后，他缺席了最关键的 ACC 锦标赛与疯狂3月，失去了在最好的舞台证明自己的机会。这也让他在选秀前后受到了各种质疑。受伤之后半年，威尔逊在这场夏季联赛首秀交出的表现，让 NBA 世界大呼震惊。而这一场精彩的夏季联赛首秀，威尔逊上脚的是一双粉色的 New Balance P350。巧合的是，1年前来自北卡的宿敌杜克大学的超级新星库珀·弗拉格，也在夏季联赛的首秀穿上了一双 New Balance。2024年夏天，全美第一高中生、现象级的高中天才库珀·弗拉格正准备前往篮球名校杜克大学。在正式开启自己的大一赛季之前，他用这样一个视频宣布了自己的 NIL 合同。视频中，正在自家后院练球的弗拉格收到了一份缅因每日新闻。这份报纸用整整1个版面写着 Cooper Flag The Intelligent Choice， 库珀·弗拉格明智的决定。而这个决定就是签约 New Balance。它出乎了很多人的意料，但是似乎确实合理。New Balance 起源于马萨诸塞州的波士顿，他们的篮球鞋历史从20世纪80年的波士顿凯尔特人开始。而弗拉格出生并成长于马萨诸塞州的隔壁缅因州的 Newport。从小，弗拉格最喜欢的球队就是20世纪80年的波士顿凯尔特人，尤其是1986年那支凯尔特人。10岁之后，他也会来到波士顿接受凯尔特人民宿斯卡拉布莱恩的训练，并与在这里的高中生一起训练对抗。于是2025年拉斯维加斯的夏季联赛，当万众瞩目的 NBA 状元弗拉格迎来了自己的夏季联赛首秀，他穿上了这双 Hazy Low V2。其实就在夏季联赛的时候， New Balance 还为弗拉格设计了他人生的第一双 PE。这双 PE 的灵感正是来自于弗拉格的家乡缅因，鞋面上的绿色来自缅因州被植被覆盖的自然地貌特征，也正是因为缅因位于海边。这双 PE 与弗拉格一起出现在他常规赛的首秀，而之后这双 Hazy Low V2 也陪伴弗拉格度过了他的 NBA 新秀赛季，陪伴他成为 NBA 历史上最年轻的50分先生以及赛季最佳新秀。而巧合的是，2015年夏季联赛首秀站在弗拉格对面的正好就是前5星级高中生，当时效力于南湾湖人的达柳斯·贝兹利，而贝兹利本人正是 New Balance 回归篮球的开端。New Balance 与篮球鞋的历史要追溯到20世纪80年代。1982年，在凯尔特人球员 ML 卡尔的帮助下， New Balance 推出了他们历史上的第一双篮球鞋 P480。之后不久，在卡尔的引荐下，他们签约了湖人的全明星球员眼镜蛇詹姆斯·沃西，并为他推出了签名鞋 P740。上世纪80年的黄绿大战，在詹姆斯·沃西的对面，凯尔特人队的酋长罗伯特·帕里什也身穿 New Balance。但在那之后， New Balance 陷入了漫长的沉寂。马刺队的马特·邦纳似乎成为了联盟中唯一穿着 New Balance 的球员。这份沉寂一直持续了近30年，直到2018年的一位高中生。2018年3月，高斯的达柳兹·贝兹利成为了俄亥俄州最好的高中生。他是公认的全美5星级高中生，在 ESPN 的榜单中，他被排在全美第13名。在247体育，他被排在第23名。择校阶段的贝兹利先是承诺加入家乡的名校 OSU 俄亥俄州立大学，但随之反悔。随后他又宣布加入雪城大学，又再次反悔，宣布加入季联赛的点燃队。然而之后他又退出季联赛，他决定自己训练，直接准备 NBA 选秀，并与 New Balance 签署了一份100万美元的总部实习合同。这份合同其实是一份5年100万的合同，其中包括3个月 New Balance 的总部实习。但是《纽约时报》直接以100万美元实习生作为文章的标题。这篇《纽约时报》的报道让贝兹利走上了风口浪尖，甚至就连勒布朗·詹姆斯也专门为他发声，为他站台。Oh, they big mad！ 1年之后，贝兹利参加了2019年的 NBA 选秀，并在第一轮第23位被犹他爵士队选中。但是2018年的 New Balance 除了追求未来的 NBA 球员，也将追逐的对象锁定在了球鞋市场的大鱼——自由球员科怀·伦纳德。在与 Jordan Brand 签约7年之后，2018年，伦纳德从 Jordan Brand 那里得到了一份5年2000万美元的续约合同，但是 Jordan 并不承诺为他推出签名鞋。于是2018年秋天，刚刚来到猛龙的伦纳德选择了 New Balance。
他们选择让伦纳德成为品牌的门面，并开始着手为伦纳德打造签名鞋。那之后发生的一切，大家并不陌生。伦纳德在猛龙打出了封神的一击，他带领猛龙夺冠，而自己也再一次成为总决赛 MVP。伦纳德的签约仅仅是一个开始，接下来被 New Balance 盯上的是刚刚遭遇 ACL 断裂、重伤归来的德章泰·穆雷。New Balance 看上了他的实力和故事，之后穆雷果然满血回归，并在2022年入选全明星，这是后话了。在签约之后，德章泰·穆雷又将 New Balance 送给了他的西雅图老乡，他的童年好友前 NBA 扣篮王扎克拉文，并最终促成拉文的签约。2020年 ，New Balance 签下了迪士尼园区中大杀四方的贾马尔·穆雷。2021年，他们签下了波士顿凯尔特人队首轮秀阿隆·内史密斯。然后 ，New Balance 又签下了达柳斯·加兰与 WNBA 2024年的榜眼秀库里的妹妹 Cameron Blink 卡梅隆·布林克。到了这里 ，New Balance 已经组建了一个非常豪华的签约球员阵容，但是在伦纳德之后，还没有球员拥有自己的签名鞋，直到今年的泰里斯·马克西。其实早在新秀赛季，马克西就穿过 New Balance， 但是第21顺位被选中的马克西，在他的新秀赛季并没有那么顺利。与当时的乐透秀安东尼·爱德华兹、拉梅洛·鲍尔，甚至后来居上的泰雷斯·哈利伯顿不同，马克西的新秀赛季好似过山车一般。以替补的身份打了9场比赛之后，因为谢克米尔顿的受伤，职业生涯的第10场比赛，场均不到7分的马克西第一次迎来了首发。然而就在上场之前，七六人队的当家球星乔尔·恩比德却给马克西抛出了这样一个问题：你能得到40分吗？ Joel told me before the game, I'll never forget. He told me before the game, walking out there, he said, "Can you get 40?" I said, 40? Like in the NBA? Like you want me to score? With my first start, this is my 10th game. Joel said it to you before your first start. Can you get 40? Can you get 40? I think you can get 40 tonight. I was like, 40? Like, you want me to score 40 points in the NBA game? And I'm like, all right, bet. And I think I ended the game like 39. 比赛结束，马克西确实没有得到40分，但是第一次首发的他33投18中，狂砍了39分。这就是马克西职业生涯的第一场首发比赛。然而在6场首发之后，塞斯库里开始成为七六人的首发，马克西再次回到了替补席。更糟糕的是，从2021年2月开始，马克西开始被主教练道格里夫斯冷藏，他的上场时间经常不足10分钟，有的比赛甚至直接被弃用。这段冷藏的时间一直持续了整整2周，直到里夫斯与他进行了这样一次对话。I didn't play for like 2 weeks. Like 2 weeks, I was getting in at the end of the game. I'm like, dang, what did I do wrong? Like, I started out playing, then 2 weeks, he pulled me into the office. He says, hey, you know what, young fella, you know why you're not playing? I was like, no, like, you're the coach. I don't know why I'm not playing. And he was like, he explained to me, like, I need you to do this. I need to pick up the ball full court. I need you to push the pace. I need you to, like, shoot open threes. You're passing up open threes. I need you to do, like, he broke it all the way down to me. And I'm like, shit, all right, if I do that and play, yep. The next game, I was, like, the first one off the bench. 这次谈话之后，马克西开始扮演七六人队全场领防的角色，这让他重新获得了上场时间。而里弗斯教练给他的第2个任务就是投进空位3分。第2个赛季，马克西将自己的3分命中率提升到 42.5%。在那之后，马克西坐牢了首发，即使是球队在赛季中期交易来詹姆斯·哈登，也没有影响到马克西的首发位置。2022年10月，对着凯尔特人队的揭幕战，在马克西第3个赛季的第1场比赛，他穿上了一双灰色的 New Balance。坐在球场边的马克西发现，他是全场唯一一名身穿 New Balance 的球员，这给了他一种新鲜的感觉。他与球场上所有人都不一样，也许是时候开启一些新鲜的事情了。于是，2023年1月，马克西正式签约 New Balance。而就是在接下来的一个赛季，他真正迎来了爆发。在之前哈利伯顿的球员故事中，我们曾经说过，哈利伯顿在马克西的头上得到他当时职业生涯的最高分38分。2023年11月，终于马克西打出了他的复仇之战。2023年11月对阵步行者队比赛，马克西狂砍50分，而七六人队也以一波8连胜走上了东部第1的位置。赛后，恩比德直接给马克西送上了 The Franchise 特权的绰号。2024年1月，马克西第一次入选了 NBA 全明星。Oh my God! Look. That's hard. That's nice. And it's nice in the snow too. That's really nice. Down the New Balance, man. That's dope. That's dope. Real dope. 全明星正赛，马克西穿上了以复古游戏为灵感的 Game Pack 玩家套装配色的 New Balance Two-Way V4。在这个套装中，我们能看到像素风格的 logo、手柄上的按键，还有上个世纪经常能见到 Press Start 按下开始键的小标。全明星不是这个赛季马克西收获的唯一个人成就。赛季结束，将自己的场均得分从20分提高到25分以上的马克西，成为了当赛季的进步最快球员。
这个赛季，马克西也得到了一双特殊的 PE， 一双以他的双胞胎侄女 Kay and Kelly 为灵感的粉色紫色鸳鸯配色的 PE， 而这也是他最喜欢的一双 PE。除了将马克西的个人 logo 放在球鞋上制作他的个人 PE，2025 年夏天 ，New Balance 也找来了马克西家乡达拉斯的艺术家 Jamie Holmes， 以马克西童年喜欢的超级英雄漫画作为灵感，为他制作了一个 Hero Pack 英雄套装。这个套装中包含马克西场上穿着的 Hazy Low 2， 以及他场下上脚的19062。但是截止这个赛季，马克西还没能拥有一双真正属于自己的签名鞋。25-26赛季开始，在恩比德受伤的情况下，马克西开始成为七六人队的第一进攻选择。开赛第1个月，他成为了全联盟最火热的得分手之一。他场均得到东部第一的33.4分，对阵雄鹿的比赛，他得到职业生涯新高的54分。在之前的视频中，我们也和他的训练师德鲁汉伦一起聊了聊他的进化。Worked on deceleration and changing direction. We thought that was important so we didn't get rushed into off-balance finishes. Then we worked on his mid-range and his three-point get-in, get-outs, meaning step-backs where he acts like he's driving and gets behind the three-point line. As he continues to develop the ability to change speeds and play always on balance, I think you'll see him keep improving as a playmaker. But right now, 9 assists a game as well. So it's not only his scoring that's going really well, it's also his playmaking, which is what the 76ers need most to take that next step and actually be a contender. 2026年1月，马克西再次入选全明星，而这一次是全明星首发。全明星首发名单公布之后 ，Shams 立即爆料，马克西将拥有他人生的第一双签名鞋。2026年4月的附加赛，马克西得到31分，帮助七六人战胜魔术，以7号种子身份挺进季后赛。而马克西的签名鞋 Maxi V1 也完成了首秀。之后，马克西又穿着它出战季后赛首轮，完成了对凯尔特人的黑漆。这双 Maxi V1 参考了 New Balance 的跑鞋9060的外观，以及马克西之前穿着的 Hazy Low V2 大底的摩擦力。即使赛季结束、休赛期，马克西走到哪里都会带上这双鞋。7月，当勒布朗·詹姆斯宣布加盟七六人之后，早上6点，马克西就带上自己的签名鞋，等待詹姆斯的加入。8月，马克西又带着签名鞋来到了位于波士顿举办的 Beantown Elite Experience Showcase， 这是一个 New Balance 举办的面向高中生的训练营。在这个训练营中，就有我们频道的老朋友，也是我们下个月视频的主角，如今全美前3的5星级高中生 Caden Daughtry。在这个训练营中，他接受了加兰、拉文以及马克西的指导。也是在这里，马克西将自己的签名鞋送给了训练营的高中生们。而很快，马克西也会来到中国。我很确定，这次他也一定会带上他的 Maxi V1。New Balance 的未来布局远远没有结束，他们早早就签下了全美5星级高中生，今年的加德勒年度最佳球员 Jordan Smith Jr。目前 Jordan Smith Jr 刚刚来到阿肯色大学，在2027年的 NBA 模拟选秀，他排名前3。悄无声息的 New Balance 已经重返篮球，重返 NBA 8年了，而现在他们可能真的准备好要在篮球的世界中制造一番噪音了。